大家好，我是石宇，向大家分享一番两重朝案摘金秀。后命的续星为端正云行三方的小美地，就是这方地。两重朝案都是金行的山峰，非常漂亮。这是左边的青龙煞，因为夜光的原因是黑色的。这是后面的续星，非常端正的云行山峰，五曲金星。这是白虎煞，青龙白虎煞环护，非常有力。暗山是白虎煞旋转起风形成，这方地格局虽然小，但是很周正，很漂亮，所以它是一方小美地。这种地藏风聚气非常好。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欢迎大家留言探讨。